艺人宫慈欣的19岁女女林可玲 Ashley 咧，被称为港版允儿之外啊，本身仲系就读港大建筑学系的高材生。钟丽缇21岁大女张敏坤咧，就遗传咗妈妈立体嘅五官，十分有钟丽缇嘅影子啊！拥有宇宙最强之称嘅甄子丹，个女甄制如咧，现年15岁，继承咗妈妈汪思思嘅优良基因。而现年28岁三哥苗侨伟同戚美珍个女苗童 Phoebe 咧，除咗系一位摄影师之外咧，仲有参与电影嘅演出。而黄敏德同名无马思慧的20岁大女黄曼喜，还有二女黄丽嘉，大女咧就做生意，而二女咧就做 model， 两人都睇落几有发展噶，睇样已经估到佢系邱淑贞嘅女沈月啦。17岁嘅沈月咧真系有邱淑贞嘅影子啊，又因为有个时装达人嘅爸爸咧，仲成日有机会出席各种大小场合嘅时装展。另外拥有一股美臀嘅好身材，就系叶玉卿嘅20岁女胡子欣啦，似乎咧就好热爱户外活动，经常着泳衣晒身材。最后一位系影帝任达华同埋名模琪琪个女任晴佳，15岁嘅任晴佳就已经有104cm 高啊，遗传咗爸妈嘅好基因。睇完咁多位星二代，你哋觉得边位又最索呢？